钱去看这些广告，可是我们收费员，我们都已经失业当中，根本没有无力来反击他现在这一套造假数字的游戏。事实上他说媒合成功率 70% 都是骗人的，因为收费员目前还有超过一半以上的人都还在失业当中，并且远通他一直不敢公布目前还在职的人数，根据我们调查现在在职的人数根本不到100个人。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几天还是有非常非常多的收费员在交通部夜宿，大家不是吃饱没事干在交通部夜宿，而是因为真的失业，目前失业的人数还有581个人。瘫痪国道，瘫痪国道，抗争到底，抗争到底，瘫痪国道，瘫痪国道，抗争到底，抗争到底。金马奖，金马奖，全马新闻的点点，为了你也将阮牺牲，害阮前途是光明。徐旭东，另外一个是我们的交通部长叶匡时，他们两个手搭着手，肩搭着肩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转职志愿表，他丢给收费员，但事实上呢，收费员把这个志愿表交出去，他都还没有进去工作哦，他就把这些收费员算成已经媒合成功了。为什么他要这些收费员明明没有造职，为什么还算媒合成功呢？一切都是为了6月30号，因为只要过了6月30号，他们就天下太平了，他们就不需要面对收费员的问题。他是真正的假媒合真谢哲。他们说我们都不去应征工作，那其实我从1月份我就应征了2个远传的门市的工作，那其中一个还曾经跟我说他当着其他面试者的面说他会给我一个机会，但是其实呢，我分配到他们那个办公室里面的时候，然后分配给底下的主管的时候，然后就讲完大概工作的内容之后，我回去就再也没有消息了。然后接下来3月的时候，我又在应征了另外一个他们远通里面的屏保服务人员，那其实我觉得他们那个是为了就是增加媒合率的那个数字漂亮，因为同一个工作我们还要签到面试还要签到以外，我看到上面的所有的面试人员全部都是我们收费站的，一个工作有20几个那个收费员去应征，然后其实他自己也知道那个些不符合那个条件，然后他也不管，就直接叫我们去面试。所以我要说的就是，其实我们收费员其实没有说都不去应征那些工作，然后而且还有很多他说不需要经验的，那有比如说有很大半的那个工作其实都是比如像是摩斯汉堡或者是爱买的收银员啊，或者是里面的理货员啊，那其实我想说的话，如果我想做的话，那其实也根本就不需要你们做转制啊，那我自己去应征就可以了，那何必要去来抗争这个呢？当然就是无非就是想要再做更好的工作，因为我还年轻，我还想要做更好的工作。远通电说买了这个广告，他说什么？他说他提供超过1000个职缺给收费员选择，但事实上是这些职缺到现在他都还有门槛的限制，包括他提供的职缺还是有运输车队的车长。试问大家，如果你今天没有连接车的驾照，你没有大货车的驾照，你怎么可能去应征运输车队的车长？所以这种职缺它只是在要求职务要求上面完全空白，但是事实上那样子的职缺还是需要有很多的执照做相关的配合才有可能进去。那另外他会说收费员不肯吃苦，不愿意去做轮班的工作，我们在这边要特别强调，
收费员过去在收费站就是24小时轮班，他今天上早班，他明天可能就要上大夜班，所以绝对不是收费员不肯吃苦、不肯做轮班的工作，而是刚刚提到了远通电收，他有他一套策略去逼退这些收费员，因为他只要逼退这些收费员，他就可以现省5亿元的钱。因为远通他当时可以击败各个竞争对手，拿到 ETC 的合约，因为远通他当时有承诺，他可以全数安置收费员，也就是说他其实必须要履行他这个契约的义务。那他今天没有能力去安置这些收费员，包括他其实根本不想安置收费员，都丢假职权，结果在自救会的施压底下，高工局他竟然去替远通擦屁股，他去施压服务区，就是那些高速公路休息区的厂商，要求那一些比如说新东洋，要求义美要开出职缺来给这些收费员，那不就证明其实远通他根本没有能力安排工作给收费员吗？他根本没有能力去安置这些收费员。而且其实还有一点，这些休息区的约它其实是有期限限制的，也就是说今天我可能有得到高工局的这个标案，但我明年不一定可以得标。那再加上说，其实这些义美啊、新东洋，它根本跟这件事情毫无关系，它只是因为今天高工局为了要解决这个烂摊子，硬逼着他们去弄。那这只是显示出高工局在替远通擦屁股，以及远通它其实根本没有能力安置收费员。收费员进到这些职缺之后，能不能适应？能不能待下来？还有就是进入之后的保障，远通电收跟高工局完全都没有提到啊！而且现在远通电收开出来的职缺到职日，他都故意压在7月1日啊！这是什么意思？因为高速公路局给远通电收的安置期限就是6月30日，所以代表着说7月1日以前啊，这些收费员他只要缴交志愿卡，他都会被算已经安置了，然后7月1日才去上班，所以这样的动作保证在6月底以前，他那个数字都不会跳票。我们其实是还是会希望要求由国家来安置，因为交通部他是这些收费员的救护主，那他应该先行承担救护主的责任，而不是把这些人一昧的丢到其他的地方去自己觅职，因为他们是配合国家政府政策失业的，不是他们自愿失业的。